美债会爆雷吗？深度了解美债。从前有一座岛，全岛是处于原始社会的。有一个人叫做侯亮亮，擅长捕鱼，他每天需要抓2条鱼才能维持生存。隔壁部落有一个聪明的人，叫做王富贵，发明了一种更加先进的捕鱼工具，叫做鱼篓，一天能抓10条鱼。侯亮亮羡慕极了，他打算自己也做一个鱼篓，但是制作一个鱼篓需要花3天的时间，这个期间他是不能够捕鱼的，所以他必须要准备6条鱼的库存才能够开始制作，否则就会饿死啊！这6条鱼就是储蓄了，而把时间花在做鱼篓上面就是投资了。投资就是为了提高效率，但是投资的前提是必须有储蓄，对吗？鱼篓做好之后，侯亮亮效率就大增了，不仅能够抓到鱼，还能顺带抓到螃蟹、虾什么的，每天都吃不完。于是他拿多余的海鲜就去市场上交换牛和羊，这就叫做交易。比如10条鱼换了1只羊，这叫做物物交换。他把羊宰了之后做成了烤全羊，饱餐了一顿，这个叫做消费。而你会发现，消费的前提同样是需要有储蓄的，没有多余的鱼，你连换牛和羊都是没有办法换的。侯亮亮不断的改良鱼篓，提升技能，捕获更多，消费之后还有富余，这些多出来的就是他的财富。后来财富越来越多了，问题也就来了，鱼不能够长期的储存啊，会腐烂掉的，所以得尽早把它们交易掉。于是岛上的聪明人就发明了用贝壳来记账交换，贝壳成为了货币，但是贝壳它有很多缺点啊，比如容易造假、难以统一等等。于是在经过各种货币尝试之后，小岛最后决定用黄金来作为货币。黄金稀缺、耐腐蚀、便于分割，成为了最好的货币载体。后来大英帝国的英镑实行了金本位，美元也是一样的。布雷顿森林体系确立之后，美元与黄金挂钩，$35等于1盎司黄金。但是美国的开销太大了，尤其是后来开始打越南战争，打仗需要钱，需要很多很多钱。于是美国政府不断的印，向全球输出通胀，这就引发了全球的不安。敏锐的戴高乐对美元的信用产生了质疑，从1965年起，他派遣军舰将法国所持有的美元兑换成了黄金，并且运回了法国。其他国家也纷纷效仿，美国的黄金储备就迅速的下降了。到了1971年，尼克松是终于扛不住了，单方面宣布美元与黄金脱钩，金本位就彻底的崩溃了。从此美元不再代表黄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世界上还有很多的国家手里有很多的美元啊，这些美元有什么支撑呢？美国给了他们一张欠条，这张欠条就叫做美债。美债全称是美国国债，是美国政府发行的债券，它的本质就是美国政府向市场借钱，承诺在未来的某个时间还本付息。举个例子，美国政府说，我现在要打仗啦，要搞基建啦，发福利，钱都不够啊，你借我100块钱，1年之后我还你105块，好吗？全球的人纷纷抢着买，因为从来没有违约过，历史信用好。美元是全球的储备货币，安全性高，美债的流动性很强，想买想卖都很方便。于是美债就成了全球最受欢迎的金融资产之一了。在金本位时代，经济的增长原动力是源自于财富的积累，就像是我们捕鱼的故事，有储蓄才有投资，有投资才有财富的积累，这样子一个正循环。但是美债时代却打破了这样子一个循环，经济增长的原动力不完全依靠储蓄，而靠债务驱动了。回到小岛的故事，如果在现代金融体系下，侯亮亮要造鱼篓，他是不需要先攒够6条鱼的，他可以先问银行借，然后等他赚到了6条鱼之后，他再还给银行就行了。这叫什么？叫做价值的跨时空交换，这正是金融的本质。金融跟时间是有关系的。如果我去菜场买菜，买了1斤胡萝卜，总共5块钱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这就叫现货交易，不存在跨期交割，所以也不会存在信用和违约的问题。但是如果我今天先拿走胡萝卜，承诺下个月再来还钱，并且愿意以付1毛钱的利息，那么前提是你要相信我，我会还钱的。这就是现代金融的核心，基于信用的时间交换。
好，我们再回到美债，它的本质就是一种基于信用的时间契约。只要世界仍然相信美国的经济实力、政治稳定性和美元的购买力，那么理论上美国就能一直发债，一直借钱，发更多的钱，发更多的债。这也就是所谓的美国信用的锚，美债就是等于全球信心。那么美债会爆雷吗？它的爆雷逻辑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还不起钱。上一个世界霸主大英帝国采用的是金本位制，货币不能够无限的扩张，当收入小于支出，产生赤字，赤字就不断的扩大，债务积压，它就会遇到很大的麻烦，最后只能退出世界霸主的地位了。但是美元它并不是金本位，理论上永远不会缺美元的。但是事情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简单，美债也面临着几个风险。第一是美联储它不听美国政府的发号施令，特朗普要鲍威尔降息，鲍威尔就不鸟他，这不他们闹起来了。如果鲍威尔不降息，那么美债确实是遇到了很大的麻烦。第二是利息负担越来越重。2025年6月30号将有8万亿美元的10年期国债到期，这些票据于2015年发行的，票面利率大概是 2.13%， 也就是说每6个月的利息是850亿美元，一年的利息是1700亿美元。金额虽然不小，但是他们是可以处理的。但是最近美债的收益率不是一直在上升吗？假设2025年收益率为 4.25%， 如果财政部以 4.25% 的利率展期这些债务，那么每6个月的利息就要翻一番，达到了1800亿美元，或者每年达到了3600亿美元。这就意味着同样的债务每年将额外增加1900亿美元。好高啊！美债收益率的上升意味着许多人正在抛售，市场信心在动摇。第三是政客内斗，技术性违约，特朗普关税战出尔反尔，以一己之力正在破坏美国100年的信誉，引起美国国内各派的意见。4月份最新的民意调查显示，特朗普的支持率创下新低，未来会不会发生频繁的政治事件，也不是没有可能的。也就是说，美债真正的风险并不是爆炸式的违约，而是信心缓慢的流失。信任是一种看不见的资产，它不会一夜蒸发，但是它会在长年累月的政策反复、通货膨胀当中腐蚀掉的。那么黄金是不是会重回货币的舞台呢？也许我们真的是站在一个周期的拐点。黄金不仅是古老的遗产，它是人类金融信仰崩塌时的避风港。好了，说的差不多了。货币从来不是绝对安全的工具，它是一种集体信仰。信仰牢固的时候，一张欠条它就是黄金；信仰崩塌的时候，黄金也只不过是石头，而欠条呢，啥也不是。好了，我说完了。不知道这样子讲故事你喜不喜欢呢？再见。